Buongiorno， 大家好，欢迎回到我是罗伯频道，我是 Robert。现在已经12月了，那应该算是正式进入冬季。那虽然这几天的天气还是比较回暖的状态，大家有没有准备好自己冬天的新衣服呢？如果还没的话，没关系。想要展现成熟优雅氛围的朋友们，今天要跟你们分享一件我的新的冬季套装，也就是这位老兄身上穿的，跟大家打个招呼呗。是不是有种优雅，然后带一点，虽然我不是很喜欢用这个形容词，但是也有一种英国那种优雅绅士的一个感觉。先跟大家分享一下这块面料，我是选用 Glam Play， 那也可以说它是一种你们在日常生活中算蛮常见的格纹，那你们可能知道它是一种经典格纹的图案，那它的名称叫做 Glam Play， 也可以叫 Glam Check，或甚至有另外一个比较厉害的名字叫做 Prince of Wales， 威尔斯王子格纹。 Glam Play 最早是在19世纪末被发明出来，那深受这位老兄的喜爱，不是，深受温莎公爵喜爱，那也就是上一任的威尔斯王子或上一任威尔斯亲王，他非常喜欢这种类型的格纹，所以他穿着这套格纹出席的场合次数也非常的高，就是因为他将这个格纹发扬光大，这就是后来为什么他叫做 Prince of Wales 的原因，就是这个威尔斯王子格纹。传统的 Glam Play 是由黑白灰三个线条去组成的，其实就有点像你们现在看到这个样子，有黑色、白色跟中间色调的灰色，听起来好像是很复杂的感觉，但是其实你们这样看起来，这套格纹的明显程度好像还可以接受，它也不是展现格纹非常锐利、对比非常强烈的一种类型，像我身上这个反而比它更明显。即便你穿着整套的状态下，你也不会感觉你非常的突兀，因为它远看就像一件充满杂讯纹理的灰色法兰绒套装而已。像是这种类型的格纹，你们可以在平价的品牌到精品的品牌，甚至男装女装其实都非常的多，上网 Google 一下你可能就看到 一堆照片，所以你们也可以稍微去参考一下这种类型的格纹穿在男生女生身上有什么不一样的感觉。这块面料是来自于鼎鼎大名横跨了四个世纪的狐狸兄弟，四个世纪我应该没有算错，它是于1722年，所以是18世纪、19、20，现在21世纪，大约四个世纪，你也可以说三个多世纪的一间面料商。为什么叫做狐狸兄弟？因为它的名字叫做 Fox Brothers and Co。 如果是有接触西装经验的朋友们应该都有听过这个品牌，那它的绰号也可以叫做法兰绒之王，或者是第一位发明法兰绒的面料商。狐狸兄弟于1722年成立于英国的西南部的惠灵顿，虽然不是你想的那个牛排啦。那说到狐狸兄弟，说到 Fox Brothers， 最有名的就像我刚刚说的，就是它的法兰绒系列。法兰绒也是冬天最具代表性的面料之一，跟同样都是代表冬天的 Tweed 有着截然不同的外观与触感。 Flannel 有着比 Tweed 更细腻的表面处理，也有着比它更柔软温和的触感。正因为这个原因， Flannel 多半以套装的方式呈现，像这位老兄身上这样。那 Tweed 来说，多半就是以上半身的 Sports Jacket 为主，就是我身上这种感觉，里面下半身里面都可以搭配一些像丹宁或者一些比较休闲类型的单品。除了我刚刚提到的温莎公爵之外，像菲亚特的前任掌门 Johnny Agnelli 也是时常穿着法兰绒套装出现。我这件 Flannel 的 Double Breasted 双排扣套装是来自于 Fox Brothers 的 Heritage Flannel，重量的话大概在480到510克，算是法兰绒类型偏重的。原因是因为 flannel 本身是一个非常柔的面料，所以我个人建议 flannel 的重量一定要选稍微重一点的，整体的垂坠表现也会比较好。这套 Glam Check flannel 是以双排扣的形式呈现，因为我觉得法兰绒的这种类型最佳表现方式就是双排扣套装，另外一个就是单排扣三件事。这套对我来说比较独特的地方就是 rope shoulder。以往我的套装或者是 sport jacket， 我都是采用 Napolitan shoulder， 也是瀑布袖或拿破里肩的这个形式、这个配置。唯独这套，我是想要以这种强调肩型的 rope shoulder 方式去呈现。
就除了 Rob Shoulder 之外，其他的配置也与以往没什么不同，也算是完整呈现 The Anthology 的 House Cut 的一个设定。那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再见，拜拜。哎，跟镜头说再见啊。